隐藏式水箱，它那个更换的话，在这个很多人都以为得修墙砸墙，其实不用的，就是把这个面板打开就可以了。它的面板是正常是这样子，然后把它取下来之后呢，这是隐藏式的那个壁挂式马桶啊，里面后面是一个水箱，然后我们拿出来是这样拿，它这个不同的款式，它不同的拆卸方式，但是大部分的是这个情况的，这是固定这个排水阀的，然后把这个进水阀也拔掉，它这个都有个卡扣的，从这里拿出来维修。可以把这个排水阀拔出来，从这里拿出来更换，然后就是净水器，也就是说这个是一个维修窗口可以把这个拿出来，可以自己更换配件，就不用砸墙了。